好，台湾呢向德国来购买这500万剂的疫苗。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陈时中表示说呢，当时是因为有介入而因此生变了。那么国台办发布了新闻稿啊，回击说这是无中生有。但是呢，行政院长苏贞昌是力挺陈时中，从疫情发生以来呢就步步为营，从来就没有信口雌黄，才能够让台湾的防疫成功，也做到世界第一。那么立法院呢26号开议啊，苏奎也将会针对疫苗采购来做专案报道。中国国台办以发言人马晓光的名义发布新闻稿，指出所谓大陆因素阻碍 BMT 辉瑞疫苗受台的说法，完全是无中生有、信口雌黄。还宣称上海复星集团2020年3月就与德国签约，参与疫苗研发，拥有中国大陆及港澳台地区的独家代理权。不过，行政院长苏贞昌不以为然，对卫福部长陈时中力挺到底。从疫情发生以来，指挥官陈时中部长步步为营，从来没有什么信口雌黄。台湾采购疫苗是否因为中国介入受到影响？朝野立委有不同看法。你哪一个不打压台湾？哪一个不介入？你现在特地这样子出来讲，此地无银三百两，谁会相信？整个事情其实是一场国际贸易的事情，它是有红钱的疫苗呢，它是有红色资本的疫苗，你这个标准要一致的。立法院将在这个月26号开议，当天将针对国人关心的疫苗采购和因应来猪进口的100亿元养猪预算，邀请苏贞昌院长来做专案报告。相关的进度和可以公开的情形，透过立法院向国人同胞报告。疫苗到底如何采购、何时开打，随着立法院开议，很快就会明朗。华视新闻张胜宏、黄瑞麟、翁前晃、黄昭胜台北报道。